搭相念换，听我来把农村谈。竹板搭相不停，听我另类说三农。农村的故事来播报，再给大伙唠一唠。农村收买很繁忙，给人说说交公粮。夹着盐盐山杏黄，农村收买最繁忙。小麦收割刚完毕，一件大事记心里，一件大事记心上，家家都要交公粮。虽说都已成国王，听我给人讲一讲。农村包产到户后，家家粮食都足够，因为种粮很积极，产量年年往上提。因为积极性高涨，产量年年都往上，收获粮食白花花，不要忘记了国家。收完小麦交公粮，家家户户排队唱，粮食平板车上装，有人拉车有人帮。清早起来去赶路，天气凉爽最舒服，拉到镇里的粮站验收合格才能算。交粮队伍排成龙，队伍长的不能行，队伍不断在壮大，院子已经难排下，浩浩荡荡不见尾，树下纳粮去喝水，一起喝水喝聊天，丰收喜也挂眉间。每到此时交公粮，工作人员最繁忙，工作人员也最牛，好坏要他们点头，验收定价和过程他们说话最管用。有人钻空掏近乎，地上香烟求帮助，有人插队招数人，超越前面人一群，工作人员来引领，具体原因全都懂，不满不屑和羡慕，无计何时很嫉妒，只恨自家没内线，没有数人在粮站。排队粮车移动慢，直热阳光下冒汗，孩子到处去耍玩，偶尔还把大人缠，吵着闹着买东西，看到什么都稀奇，大人咧着下挪车，孩子要吃又要喝。上午如果没排到，下午继续来报道，下午还要接着来，下午接着把队排，粮站内外都热闹，几人难过几人笑，有人粮食非常次，还要重新过筛子。终于交完了公粮，后面队伍依然长，还有很多人排队，感觉身心都疲惫，太阳快要落西山，粮站也要快下班，腿也疼来腰也酸，只好继续等明天，明天起床要更早，交粮的人才最少。农村二十几亿中，交公粮是不轻松，拉车交粮去排队，说来满满都是累。如今农村大改变，惠民政策看得见，皇粮国税全都免，助力农村大发展。感谢党的政策好，二十几亿再难找，再难找。白玉米去脱离，人工的成本没话题。这样算来又算去，一季的功夫背进去呀，种上四亩大玉米，卖不到一个苹果七，一亩玉米都收成，不够感冒打针用，农民播种下希望，收获一地的凄凉。